以好水为证，兄弟结义，肝胆相照。水中贵族百岁山，邀你观看《长风少年词》。你不是他，你到底是谁？没事吧？干什么呀？这是？怎么突然这么激动呀？是啊。够了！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吧？还好吧？怎么样？这刀疤只有他有，你怎么会有？走，我先带你回去换身衣服。先喝点药吧。多谢。那条伤疤为什么会那么闪？若想与我一模一样，还有一事需要你做。多谢。江兄想问的不止这个吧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这几日，江兄一直在试探我。其实，江兄想的没错，我与重兄确实是至深之交，但也有夙愿恩仇。多年前，草原第一勇士之战开始在即，我奉命护送商团前往立北。上路之前，我便听闻北泊侯府的重二公子骁勇善战，才智无双，乃当时鲜有的少年英雄，便想趁此机会与之结交一番。这么好的身手，不愧是重二公子，久仰了。撤！你说，你用的什么下作手段，让南伯侯世子把今年的南都商团接待使一职轻念给你？我不认识什么南都世子，更不认识什么商团了。你还说谎啊！历年来，南都商团都是由我来主理，什么时候轮到你这个卑贱的私生子了？你给我闭嘴！好啊，当着父亲的面，竟敢目无尊长！我看你不吃点苦头，真不知道自己什么身份。住手！父亲，你看他。父亲，你相信我。父亲，知道为什么挨打吗？儿子不知。我告诉你，在这立北草原上，虽然你姓重，但你永远记住，有的事儿该争，有的事儿不该争，要永远清楚自己的身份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吗？不知道重二公子需要明白自己的什么身份？
是我南都商团的接待使吗？逆子起来！南伯侯世子鄂顺，拜见师伯。师侄远道而来，未曾相迎，失礼了。师伯，未经重二公子允许，便将其定为我南都商团的接待使一职，如此莽撞之举，看来给重二公子添了不少麻烦呀。不过，我南伯侯府向来没有门第之见，无论重二公子在这丽北草原是什么身份都好，我南都商团的接待使一职，却非重二公子莫属了。父亲，重二公子，意下如何？父亲，我确实健忘，纵是不记得自己的身份，但更不屑去争当什么南都商团的接待使，因为我只需要记得自己是丽北草原的崇义标就够了。父亲恕罪，孩儿先行告退。果然是个不懂规矩的野种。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就因为我拒绝了你的南都差事，你真的以为我只想让你当我南都的接待使吗？在下只是想与你交个朋友罢了。那世子交朋友的方式，还真是特别呀。你真的以为是我帮你来的？那不然呢？世子，世子可是睡了？这么晚了，重大公子还有事儿？哦，我方才暗里巡营，却发现有贼人入侵，担心打扰世子休息，特来看看。贼人我是没瞧见，不过你们倒是扰人清梦了。重大公子若是不放心，大可进我帐内搜搜便是。那倒不必了，叨扰世子了。走。我发现你被人打晕在马厩，于是救你回来藏在帐中，没想到你哥还是不依不饶。对不起，误会你了。你们兄弟可真有意思啊！白日里斗嘴就罢了，夜里竟还想要动手。我帮你，是怕你醒来有冲动之举。多谢世子出手相救，不过我们重家的家事，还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来指指点点。没想到，重兄对在下刚烈强硬，面对父兄，却是如此委曲求全。你是什么意思？我是说啊，传说中的重家二公子，不过也是个软弱可欺、逆来顺受的废物罢了。多管闲事。对嘛，丽北的野狼至少该有这副姿态才是。你百般挑拨，到底想要干什么？在下说了，
不过是想与重兄交个朋友。怎样？考虑一下。南都世子如此尊贵，怎么可能和我这种出身不明的人做朋友？你是何等出身？看来重家二公子比别人更加在乎呀。你给我闭嘴！他们今日抢你的差事，伤你的人，来世还会做些什么？你要一直屈居于那个草包之下吗？早闻立北重家二公子文武双全，果敢英勇，在下自是敬仰已久。没想到此番一见，竟也是驯狼如犬了。你给我闭嘴！我警告你，我的事不用你管，少给我惹麻烦。重兄，你我本是一样的人，为何要自断獠牙呢？我们不一样。那明日草原第一勇士的比赛，你也不打算参加了吗？世子难道就不好奇，这勇士之战到底谁能胜出？今年有重兄上场，这胜者有何悬念呢？时候不早了，也该去给重兄准备贺礼了。勇士！勇士！勇士！这是代表第一勇士的勇者之刃，他就归你了，拿着吧。多谢父亲。起来吧。真没想到啊，第一勇士居然是你。不过，今年立北上简，我们侯府啊，自然要起带头作用。恐怕不方便请歌舞奏乐，为弟弟庆祝了。无妨。立北上简，我南都可没这等规矩。重二公子喜获立北第一勇士之名，怎能没有好酒好肉呢？重兄，今日是你的大日子，这份薄礼乃舍弟献上，祝重兄在立北府天高地阔，畅快遨游。这青铜玉面刀柄，那是稀世珍宝啊！就是，别说立北了，就是在国都也是非常罕见的。是啊，鄂顺公子这礼物也太过贵重了吧？是啊。重兄，今日之宴是我专程为你而设，今夜大家尽管敞开了喝，我南都精酿，攻之不竭。好，好，好。怎么样，重兄，还满意吗？你满意了？你满意了？别跳了，都给我停下来，停下来！这里是立北王帐，岂是你们胡闹的地方？都给我出去！出去！父亲，你看他们。阿彪，你让你的朋友带着他们贵重的礼物离开吧。他们的好意，我们立北
心领了。父亲，这些酒肉歌舞，是世子专门为儿子庆祝立北第一勇士而准备的。朋友盛情难却，儿子也不好扫了兴致。再说了，这也不是我们立北的待客之道吧？崇二公子，你我既是知己，那这杯酒，在哪里喝都一样。更何况，世伯说得很对，这小小的王帐，又怎能容得下你我之间的深厚情谊呢？走，我们去外面喝个痛快。走，出去，都给我出去！重兄，你看，离开了这小小的王帐，外面的天地大着呢。走。重兄，你名利双收，又何苦叹气呢？有名有利又如何？在这偌大的立北，又有谁是真正为我高兴的？呀，立北的酒可真烈啊！你干什么？重兄，你看，如此烈的酒，就是将它倒在了火中，只要他想，就能将这整片草原都烧个精光。在我看来，重兄就是这立北草原上最烈的酒，哪怕全天下的人都对你囿于成见，但却仍旧不能削减半分你草原第一勇士的实力，因为这个是你自己夺来的，任何人都无法改变，包括你的父兄。再说了，我鄂顺的朋友，天地之间只此一人，还能差了不成？怎么？我把你当朋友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承认我这个朋友了吗？刚才在王帐里，我忘了说了，今夜的酒，我只为朋友而喝。好，干！干！怎么没了？你喝醉了？我没醉，是你们的马奶酒太厉害了。没想到，堂堂南伯侯世子，喝醉了，竟是个小结巴。你胡说！你才直吧。
自那以后，我便与重兄互为知己，在丽北草原上纵马交舞，快意人生。所谓朗月清风为无伴，超然自在逍遥神，便也不过如此。程兄，你看到了吗？看到了。再这么练下去，我是不是就能赢过你了？还差得远呢。怎么，怕教会了徒弟，饿死了师傅？我在丽北马如双脚，你在南都出门成教，本就无需相比。唉，可我还是喜欢丽北，天高地阔，自由自在。没想到南都世子竟喜欢这苍凉的丽北草原。南都虽然精致繁华，但却更像一个精致的鸟笼，让人喘不过气来。说起来，这丽北草原本就无边无涯，重兄你为何要给自己画地为牢呢？走吧，我们再比一次。好，比就比，谁怕谁啊！撤！不久后，鄂兄回了南都，我们再相见时，已是3年之后。射中了！大公子果然厉害！是啊，厉害！真厉害！快看，这是重二公子的剑！是重二公子来了！快看，重二公子到了！快看快看，是重二公子，真是气宇不凡，一看就是人中龙凤，不愧是我们草原第一美人，连新妹妹看中的勇士，可不是嘛？真是郎才女貌啊！那重大公子刚才射的是不是空箭？哗众取宠。承让了，兄长。好帅，会是草原第一勇士，你们好般配啊！太帅了，是啊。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公子，重二公子，大家吃着啊！重二公子，上沙了羊。公子重子好，重二公子，重二公子，重二公子好。今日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草场上的马都喂完了吗？我想早些回来看你射雕，可惜还是错过了。给，这只黑雕送给你。真的？谢谢重二公子。您放心，我日后一定勤练习骑射，终有一日我也会射一只雕来送还给您。好，我等着你。二公子，您的信件到了。重兄族上，展信家。南都夜深，2月微凉。遥闻重兄近年驰骋丽北草原，得万民敬重，如当为喜，甚以为傲。3年来，无力于南都，重兄所授之骑术，勤学苦练，已将其尽收囊中。待吾再临丽北，定要与兄一争高下。好，我等着你。重兄，等很久了吧？你怎么来了？
迎娶草原第一美人这么大的事，都不第一时间通知我这个老朋友？怎么这次来的这么突然？挂念重兄，想来便来了。当然，也是来看望一下未来的嫂子。听说是草原第一美人呐，重兄果真是艳福不浅啊！看来是当真喜欢我这未来嫂子了。谈不上喜欢不喜欢的，只是我们丽北的习俗。获得草原第一勇士，自然要迎娶草原第一美人罢了。那也好。总之，恭喜你多年付出终有回报，不仅在草原上建立了自己的威信，更向世人证明了你百里挑一的实力。也祝你有朝一日能够早日入住北伯侯府。但愿如此吧。重兄莫要以为我在说笑，只要你我二人互相扶持，携手共进，日后定能成为称霸南北的一方诸侯。好。多谢父亲成全。你干什么？为什么不仅世子之位，就连我自己的女人我都要让吗？我不服！你有什么不服？为父说过，你是什么样的人，就要做什么样的事儿。那丽北草原第一美人，是要嫁给继任北伯侯世子的。你要知道，北伯侯这个位子，永远也不会给一个卑贱的儿子来继承的。父亲的意思，我懂了。哎，你给我回来！这处是什么态度啊？方才那眼神，完全是不把父亲您放在眼里。我看他想造反啊！父亲，那孩儿和贺连新姑娘的婚事……废物！区区的一个女人都搞不定，成何体统？往后，这丽北大权我怎么会交付于你？孩儿无能，孩儿知错了。孩儿无能，孩儿知错了。哼，光知道认错有何用？如今你弟弟不仅声势渐长，而且南伯侯的势力在其背后助力。你如果再不长进，恐怕为父也难保你。孩儿知道，日后定当加倍努力，绝对不会让那个畜生抢了风头，辜负父亲的期望。重兄，重兄，哎，听说北伯侯决定将草原第一美人嫁给世子啊？草原第一美人不是应当与草原第一勇士重二公子成亲吗？怎么还抢啊？谁说不是呢？重兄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不知。这是埋葬我阿娘的地方。怎么会？是啊，堂堂北伯侯的妻妾，程家二公子的生母，怎么会如此潦草地葬在此地？你也应该早已听闻，
我程一彪是北伯侯的私生子，我阿娘也只不过是一个从未入籍的贱奴。当年身为贱奴的她，撞见了醉酒的北伯侯世子，也就是如今的北伯侯世子一夜荒唐。贱奴不敢反抗，于是便有了我。阿娘身份地位见不了光，但为了留下崇家一条血脉，只能被北伯侯藏于帐中。他整日担惊受怕，身体日渐虚弱，最终在生我的当夜难产而死。血不好了，夫人大出血了！什么夫人？别乱讲！他们本可以救她的，但可笑的是，整个北伯侯府却没有一个人想要留下这条命，甚至他们还在庆幸我阿娘的死冲淡了笼罩在崇家门楣上的阴霾，而唯一留下的我，也在时时刻刻提醒世人，崇家高贵的血脉上沾染了卑贱的污点。重兄，逝者已逝，你也该放下了。我想放下，可他们偏偏却不让我放。我的存在就是罪过。既然如此，与其什么都得不到，倒不如舍弃一切，什么都不要了。重兄，没想到重兄你的身世竟然如此坎坷。不过，如果真按你所说，你跟鄂顺兄有那般情谊，怎么现在变成这样了？我看你俩不像朋友，倒像仇家。仇家？我和他确实是仇家。他胸口那疤真是你砍的？我看他伤的可不轻啊。不是，倔驴，你到底多恨人家把人烧成那样？算是恨吧。